大船今天生日，一早起来给他看了姨们凌晨发来的祝福。哎呀，姨们爱你呢，是不是？哎呀，今天是大船的6岁生日，我们要去过生日啦，好不好？出发！看我们的装备塞满了，猜猜我们要去干啥？第一个活动，来礼物，快走！自己选的，自己将来的办公室。第二站，看我们买了什么？披萨。啊，我们现在要去野餐。今天的活动都是大船安排的。我说你过生日想干什么？他说买礼物、吃披萨、野餐，是不是？大船最喜欢野餐了，今天就满足你的愿望啊！走，出发去野餐。我们到了野餐的地方啦。这儿吗？对，走吧。哪个草地？往前走，找个草地呗。昨天那个草地吧。看老爷，老了。好吃吗？拌着吃呗。大锤几周了？6周。6周，生日快乐！6周生日好吃吧？大船6周岁生日快乐！嘿嘿嘿，满脑子都是吃，这家伙。这里边老爷最喜欢吃什么呀？给我拿个最喜欢吃的，我看你知道吗？以后得教会孝敬老人，孝敬长辈啊。好吃吗？那你为什么喜欢野餐啊？为什么？点皮吃，腰果。皮能吃吗？老师说了，秋葵我奶重了。你敢吃籽吗？那好好听姥姥姥爷话啊。宝贝，6周岁生日快乐！陪你做你喜欢的事，希望你喜欢我们这样爱你。感谢爱大船的你们，如果感动有声音，你们一定能听到我大大的感动。亲爱的大船宝宝，祝你生日快乐！生日快乐！愿你能永远开心快乐。希望我们大船许的愿望都能实现，每天都可以做自己喜欢的事情。亲爱的大船，我是你素未谋面的余丽呀。